因为它还是会掉哈。沾太多的话，你会狗干不是的。好啊，掉头。那个再把嘿刮一下，刮少一点。不会。再近一点，旁边还有。整个面都要有涂到。对了。好，按那个底下第二点啊，底下第二条线，也就是对这一条线对准这个肩膀。啊，你要压着哦，因为你压着，等一下我那个夹子一夹上去，它才不会游泳。就是说你压着让它凝固一下，等一下我夹子夹的时候，它才不会游泳。不然它这个来讲的话，它很粘稠。粘稠它就会游泳，会跑掉。所以自古以来最好的胶就是骨胶，所有木工啊，刮到一点点没有关系啊，就是尽量不要去刮到。啊，手甲迄落伊会咔咔咔，手甲大点伊咔咔咔。安尼就好啊嘛。嘿，对啊。拢先锁下骹嘛吼。嘿是，无啊你两条会使，迄一条会使做甲锁好，嘿，甲锁好就好啊。所以加到后边的。